卡特 C7 C9 C-9 铸塞密封环拆装工具。将配用器打开后，用专用工具取出铸塞。将旧的密封环取出后，必须安装新的密封环。下面安装新的密封环。将铸塞放进白色套筒，将密封环装进锥形套筒。咔砰一声就进去了。密封环装进卡槽后，用另一个尼龙套筒来回推动几遍，将密封环安装在活塞卡槽内。这样重新装回喷油器即可。